加油！飞行！我觉得很小声啊，真的？真的。所以我要喊大声一点。对啊，你刚刚那个都很小声。我们 Rex 是脑袋有洞还是怎样？六千。竞赛里面，这样够吗？引擎组的部分，我们主要是固定引擎，我已经用了6成。所以引擎不能改变。我觉得我用吼都比你大声。翼展只有2.5米的限制哦，所以在这样的条件情况下去完成我们的任务。好，我们考核的重点是在飞机设计的部分。谢谢。哎，你有几秒数了吗？我记。 1分07秒。是不是啊？因为我这边也有秒数啊。没有，那个你那不准啊，我1分14。差不多啦。差一两个差不多了，差不多。接上去。是不是够了？哎，到啊到啊到啊！停了。